干勿躁，小心火烛。天干勿躁，小心火烛。哎，四娘，生意太好，你悠着点接客，空房都快没了。好，房间还没好，您先等会儿啊。起来了。呀，四娘，你昨晚烧高香了？怎么这么多客人？哼，以我四娘的姿色，自然有人慕名而来。我还需要烧高香吗？哎呦，掌柜的，您哪来的自信啊？嘿嘿。咋啦？不服啊？服，老板娘，我的房。等着。哎，打听一下，今天什么日子？小哥，这事儿你都不知道啊？不知道啊。啊？看他年纪轻轻的，相貌也不错，怎么连这事都不知道啊？就是啊，你不会连燕春阁都没去过吧？没去过啊？怎么了？燕春阁头牌青云姑娘拍卖出夜权，大家从各地赶来啊，都想得一夜之欢呢。那干嘛非得住凡舍啊？住燕春阁去啊？嗨，燕春阁满房了，否则谁住这破地儿？就是。我说你俩，一个长得人模狗样，一个年纪一大把，有钱的话多做点善事儿，保住身体吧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只剩1间房了。哎，老板，我要，给我我要房，先回答我一个问题：我美吗？美若天仙，艳如桃李，说的就是你啊！谁说你不美啊？就知道他一定可以。您看那是不是唐公子啊？是，早就听说青云姐姐和唐公子的关系不一般。这要是让柳娘知道了，放心，柳娘我已经叫人看起来了。柳娘性子要强，万一闹起的话……哼，咱们燕春阁的姑娘哪个不是狠角色呀？风水轮流转嘛，唐公子弃了柳娘，看上他，也不足为奇。别的不说，光是年纪，柳娘就被甩下好几条街。要不然这头牌的位置，如今怎么会是青云的？男人嘛，都是见一个爱一个的。不过今天还是得按规矩来，也算是考验考验这唐公子对青云到底有多喜欢。怎么考验？哎呀，你傻呀！唐公子他要是够喜欢青云，待会儿竞标的时候，这钱上……我懂了。要是唐公子够喜欢青云，那钱上一定不会小气。不好了，里面闹起来了。走。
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拍卖初夜呢，就意味着炫富，炫富就意味着打赏，打赏呢就意味着发财。你不想发财吗？对哦，蹲下。那来吧。哎，咱俩为啥不走正门呢？哎呀，街坊看见了，说咱俩是嫖客，脸往哪儿搁呀？先说好了啊，赚了钱的对匹，独吞死全家。哎，废话咋那么多呢？让我进去！让我进去！我看见他了，你们让我进去！六娘，你就别再执迷不悟了。他对我是真心的，让我见他。唐公子是来看青云的，今天来的可都是贵客，有你这么给金主惹糟心事儿的吗？带走。我天，怎么还打人呢？谁？哎呦！暂且让他在这儿待着吧，过了今天，让他滚。亲爱的贵客们，青云的初夜拍卖会正式开始。我出1000文1000文，我出2000文，王公子出2000文，我出3000， 3000文了。刘公子真大方。5000文，5000。君安10匹，捐10匹，还有出价的吗？唐公子出价10匹券啊20匹，100匹。唐公子券100匹，还有出价的没有？在跟本公子叫板吗？哎，算了，人家可是唐家公子。恭喜唐公子！哎呀，再次恭喜唐公子啊！恭喜唐公子进洞房了！李少卿，尸体呢？在楼上。双燕，去楼上看看。这里好气派啊！李少卿，这件案子有些蹊跷。怎么蹊跷？10年之前，我们几人正在巡夜，见一名妇人宵禁后骑马上街。我们跟过去一看，那名妇人被拿了一剑刺死。事后得知，她是铸剑师郑世杰之妻。据说，郑世杰铸成宝剑之后，忽然暴毙。在那之后，其妻女也先后死于非命。可后来，那把剑竟然不见了。所以，你认为这可能是邪灵作怪？正是。本案的2名目击者称唐元也死于飞剑。老大，
怎么样？尸体检查过了，唐公子的确是死于剑伤。萨摩，你觉得？萨摩，萨摩多罗。什么？柳娘跑了？我不是让你把她看好的吗？属下无能。闭嘴！此事不许声张。我看唐元八成就是他杀的。这要让外人知道，以后这生意还怎么做啊？谁？我胆敢在此偷听？我没偷听啊。那你在做什么？听。上。大胆！大理寺办案。官人别误会呀。方才我确实是提到了柳娘杀人，但也只是猜测，并无证据。那柳娘现在人在哪？跑了。找到她。是。柳姐姐一定不会那么做的。我从小跟着她长大，她是连蚂蚁都不忍心踩的人，怎么可能杀害唐公子呢？你既然知道她爱慕唐公子，你还……男女之事，谁说得准呢？看来你还真是挺爱慕唐公子的嘛，把他的名字戴在手上。宁见笑。哎，客官，您里边请。来，李兄，来，你们喝一个啊。这剑怎么看，也就是把普通的剑啊。要我说呀，这就是情杀。那燕春阁的老鸨说得很清楚，这一开始啊是柳娘跟唐公子好，后来呢唐公子变心，柳娘由爱生恨，悲从中来，一剑刺死了唐公子。那你说说看，这柳娘是怎么让剑悬空刺死唐公子的？难道是她召唤出了剑灵？绝无可能。哎，干嘛去？我要再去看看青云姑娘的房间。三毛，柳娘找到了。青云，你给我出来！好好的娘子，怎么就在他的房间里丧了命啊？柳娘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，再胡闹，休管我不客气！我要跟那个贱人拼了！跟谁拼了呀？哎呦，两位官人又来了，也不跟我说一声，我好给你们安排安排呀。不用了，有话要问你。哎呀，您尽管问。帮母，你对姑娘们可够大方的，她们的衣裙都是用天蚕丝做的。公子说笑了，这天蚕丝啊，只有当初唐公子送过2匹给当时还是花魁的柳娘。
柳娘，事到如今，你还不认罪吗？这根是我刚刚在青云房间里发现的丝线，是天蚕丝。这种天蚕丝坚固不易断，而且透明不易被发现。青云的房门上有2个小孔，有人用天蚕丝穿过小孔，把剑绕梁悬挂。只要外面有人一推门，丝线受力正断，剑就会刺向唐公子。这也不能说明就是柳娘杀了人呐。这找到了，老大。正如保姆所言，这燕春阁里好像只有你柳娘才有天蚕丝做的衣裙吧？当真是你杀了唐公子？他说过要娶我的。你这个不知好歹的东西！哎呀，气死我了！跟我们走吧。想不到这个柳娘啊，还是个情种。她为了个男人，不对。怎么不对？哎，老大，哎。贪钱多俗啊！哎，关于这个案子，我是这么看的：尽管能够用机关暗算唐公子，唐公子又不傻，他干嘛不躲呢？再说了，凶手又不在现场，怎么能确保一剑就能刺死唐公子？说下去。哎呦，这块怎么老擦不干净啊？怪了！哎，你过分了啊！你会不会是看上柳娘了？依我看，她都已经认罪了，没有必要再追究嘛。哎，本着对每一个生命都负责的态度，查，使劲查。哎，对了，如果真的是柳娘做的，她为什么一定要按照10年前的方法来杀害唐公子呢？难道咱们抓错人了？我现在就回大理寺，让他们把人放了。等等，不行，现在是柳娘自己认的罪，没找到真凶前，不能轻易把她放出来。依我看嘛，我们还得先从那把剑入手。这就是你们铺子里面全部的布样了吗？啊，是。行，我再看看。哟，哎，老板啊，这家店以前是铸剑铺吧？两位官人，还是请你们离开吧。啊，我们是大理寺的，请你配合调查。老板，你也别怕，我们啊就随便问几个问题。两位官人是不知道啊，当初我盘下这家店，是费了很大功夫啊。盘下了之后才知道，这里原来横死过一家3口人。你对那一家3口了解吗？只听说那对夫妻是有名的铸剑师，向来是乐善好施，平素也没听说得罪过谁呀。恐怕是得罪了剑灵，才遭致横祸呀。剑灵？是这个吗？哎，不是，这就是当时那把剑哦。离我远点。天灵，怎么？我老王从来没做过什么亏心事啊。我再问最后一个问题：周围店铺有没有与当时这对夫妇比较相熟的？难了，连花儿都一天一个样，就别说这长安城里的铺子了，
您明天来看到这一条街都换了新铺子，哎，那都不稀奇呀。走，哎，去唐公子府上看看。唐掌柜就这么一个儿子，丧事办得这么潦潦草草的，看来唐公子也没有多受宠嘛。是啊，一个吊唁的都没有，这人缘啊！贵客前来有失远迎啊！各位官人，请随我来。请，官人们里面请。犬子不孝，让3位官爷受累。内人已伤心过度，已多日居于寝中，还望3位多多包涵。唐掌柜，这位是萨摩多罗。哦，平时说话有点不够脑子，待会儿若有什么不妥，还请见谅。哎，谁说话不过脑子啊？啊，我也不是小气之人，但说无妨。那好吧，听说您就这么一个儿子吧？嗯，方才我看。这丧事也办得太……是草率啊！说出来都丢人呐！我这犬子竟然在那种地方丧命啊！家门不幸啊，怎么生出这么个孽子啊？唐掌柜，容我多嘴问一句：贵公子可得罪过其他什么人吗？哎，他整日一副吊儿郎当的样子，恐怕早已招惹了不少人。我看呢，就算他不是被那妓女所杀，早早晚晚也会死于非命啊！依我看，他就是活该呀！哎，不提了，不提了。真是一把好剑，确实是好剑。我是说，剑好，人也好，人剑合一。见人吗？我觉得奇怪的是，唐掌柜只有这么一个儿子，儿子死了，非但不伤心，而且还说活该，这难道不奇怪吗？这把剑，唐公子一直随身带着，而且我刚问过仆人了，这把剑是他从古董店买的。对了，子苏，这唐掌柜什么来头？唐掌柜之前干过什么买卖，没人知道。几年前开始做茶叶生意，没想到一夜暴富。听说他很少与人来往，白天老老实实做生意，晚上就关起门来自己过。这种生意人真的很罕见。难怪唐公子去世，也不见得有人前来吊唁。哎，依我看，也别扯那些没用的，现在还是剑要紧，多有趣儿啊！剑灵，还是贱人吗？这把剑虽然是我卖给唐公子的，但他的死真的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啊！老板，不是我要为难你，只是唐公子的仆人说，这把剑就是在你这儿花了大价钱买的，但这剑是10年前一件命案的凶器。那我想问你，那这剑怎么就还当成古董卖了？哎呦，几位官爷也不是不知道，现在生意难做。当年我刚开这个店，有个人拿着剑来卖，一试，这剑吹毛断发，锋利无比，我当场就收了。可谁知道那天唐公子来，一眼就看上了这把剑，说是要买给他喜欢的姑娘，我就高价转给他了。什么？你说是给喜欢的姑娘？对，这唐公子是谁呀？长安城唐掌柜的独生子呀。我问你，那把剑是谁卖的？是个官差，听说退职还乡啊。看来是10年前的案子的衙差了。
禀少卿，当年的衙差带到。官人，小的冤枉，小的冤枉，小的当时就是缺点钱，小的哪儿也不行，就是跑得快。那天我第一个赶到案发现场，但是当我到的时候，那妇人已经躺在地上了。小的一时财迷心窍，才将这剑偷偷地藏了起来。也就是说，根本没有什么剑悬空刺死那妇人之事。啊！小的该死，小的该死！当时我看见那妇人胸口插着剑，四下无人，必是鬼神。我一说剑灵杀人，大家全都慌了，吓得六神无主。我这才得空，把剑藏起来带走。原来你就是罪魁祸首，侵吞私财，散播谣言，该当何罪？官人饶命！官人饶命！饶命啊！官人，小的也是被人所惑。之前我见过那剑，有人告诉我剑里藏着剑灵，否则见了死人，我也不会往那儿想啊。我问你，告诉你说剑里有剑灵的人是谁？是铸剑师郑氏的他们家伙计，好像叫阿全。阿全？10年前正是一家3口的灭门案。哎，还请紫苏姑娘帮忙查一查，看看伙计里面有没有一个叫阿全的，他的全名是啥？户籍册里只有他们一家3口的名字，恐怕那家伙还没有入籍。郑元婉。郑元婉是谁啊？是郑氏夫妇的女儿。她要是没死的话，差不多跟双叶一样大。唉，忽然觉得好闷呐。三炮，咱叫上李治去趟唐掌柜家吧。他不是说要请咱们喝好茶吗？人家只是跟你客气客气，你还真当真了。哎，我这人就是什么事都当真。哼，走着。唐掌柜，我们仨没打招呼就到贵府，给您添麻烦了啊。上次没招待好各位，这次也算是赔礼道歉啊。唐掌柜，我听人说啊，您现在也算是长安城里的大户，却鲜少与人交际。为什么？我猜，应该您是生性内敛，不善交际，对不对？看来你是很了解老夫啊。唐掌柜，您做茶叶生意，差不多也10年了吧？是啊。10年前，你是做什么的？一介农夫。哦。10年前，您可曾认识一对铸剑的郑氏夫妇？不曾认识。哦，那我一定是猜错了。您手心的粗茧，以及肩膀上的肌肉，原来是耕田所致。你们今天到这里来，到底想干嘛？直说，别在我这拐弯抹角。阿全，阿全是您小名吗？我说过，我不认识郑氏夫妇。哎，你招了？什么？哎，我之前又没说过阿全跟郑氏夫妇相识，您又何必急着否认呢？对，是我杀了他们。哦，可是当年我没有偷钱呐。我给他们干了那么多年，就因为少10文钱，他们就怀疑到我身上。当年我拜师学艺，他们口口声声
说要教会我铸剑之术啊，可就是为了10文钱呐！从此就对我冷眼相待，非打即骂，只让我做些粗活。我偷偷铸出那把宝剑，他竟想让我把它毁了。毁我心血者，我必毁之。唐掌柜，跟我们走一趟吧。如今我那犬子也阴差阳错的丧命在那把剑下，真的是因果报应啊！是剑灵的诅咒啊！的意思是，你儿子不是你杀的？得罪啊，得罪啊！我给你烧钱了，待会儿要是见面了，你可别咬我。谁？干嘛呀？半夜吓唬人！你知道宵禁已经过了吗？知道我有多担心你吗？不是有李少卿罩着我吗？天子犯法都与庶民同罪，何况你个无名小卒？哎，真是人情冷暖呐！我做这些可都是为了查案，天知地知，我知，我知。别卖关子了，知道什么就赶紧说。不都说郑氏一家3口都死了吗？可是呢，小女儿没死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因为那个棺材里面是空的。你刨了人家的坟呢？说什么呢？这么难听！查案需要，查案需要。哎，不，你这也太下三滥了吧！我回来喽。哎，我说双叶，哎，大晚上的瞎跑什么呢？他叫我去的。这么晚，你去哪儿了？萨摩让我潜入唐府灵堂，再仔细查验唐公子的身子。你这胆儿也太大了！哎，你要不要也死一回，让我看看你的小身板啊？不用，谢谢。哎，行了行了，别废话了。查得怎么样？我仔细检查了唐公子的尸体，剑伤是没错，不过我发现一个伤口被插入了2次，而且应该是同一把剑所为。哦，还有第2件应该是唐元死后才补的。你的意思是，唐公子在青云姑娘和侍女进屋前就已经死了？那这唐公子到底是谁杀的呢？青云姑娘，杀害唐公子的凶手就是你。大理寺办案，都靠边站，谁也不许出去。靠墙。柳娘不是已经认罪了吗？再说，我有何理由要杀唐公子呢？柳娘之所以会认罪，我推测应该是她见唐公子已死，伤心欲绝，一心求死，才会替你顶罪。这不过是你的推测而已，难道仅凭推测，你就可以定我的罪吗？我能否看看你手腕上那个镯子？妇人之物，不便与男子细看。依我看，不是不便交与我看，而是根本取不下来吧。把你的右手抬起来。
快点！如果是后来打的镯子，镯子应该比手腕宽，就像保姆手上那个。而你这个镯子，是紧紧锁在自己手腕上的。所以我想，这镯子是你从小就佩戴着的，从未取下来过吧？你镯子上刻着的“元”字，不是唐公子唐元的名字，而是你的名字，郑元婉。当年你父母被唐公子的父亲唐一恒杀害，你为了替父母复仇，才设计谋杀了唐公子。但是当时，侍女是陪同我一起回屋的，和我一起看到了唐公子被刺死。我哪里有时间去杀害唐公子呢？你之所以让侍女陪同你一起回屋，只是想利用她作为见证人。当时唐公子早已被杀害，你布置机关，只是为了让侍女看到那把剑悬空刺向唐公子。随后，你让侍女出去叫人，再利用此刻将剑插回伤口，造成飞剑刺死唐公子的假象。能有时间完成最后一步的，就只有你。当年我爹死后，我娘知道阿全会追杀我们，就安排二姑和姑父当着阿全的面，假装把我埋了。造的什么孽呀！行了，快埋吧，他在后面看着呢。畜生！之后，我被卖到了燕春阁。从那以后，替爹娘报仇，支撑着我活到了今天。代我向刘姐姐赔个不是。虽然我也不指望她能够原谅我。院子里的花，以后还得拜托她照顾。庆云，不要摘花。刘姐姐，这花会一直开着吗？傻瓜，没有什么花会一直开着，即使开得再艳，也总是会谢啊。哦，那这些花即使再开，也不是同一朵，还是及时摘了的好。